这简直是史上最可怜的女人，结婚5年还没有孩子，势利的婆婆每天对她冷嘲热讽。更惨的是，在家里鸟的地位都比她高。可怜的女人名叫知恩，她对丈夫无微不至，每天都有丰盛的晚餐，可丈夫却对她不闻不问，回到家就一直和她养的鸟待在一起。在老公眼里，这只鸟的地位比知恩高得多，最起码老公会叫她宝贝。结婚这么多年，知恩非常想要一个自己的孩子，可老公却总是找各种理由推脱。面对老公的冷漠和生活的敲打，知恩始终在濒临绝望的边缘徘徊。每天，老公说过最多的话就是让自己给鸟喂食洗澡。这天，知恩在超市工作，因为心不在焉，搞砸了同事的劳动成果。此时，知恩蹲在地上整理，突然遇到了一个男人。男人只是路过，看到知恩手忙脚乱的样子，于是站出来帮忙。知恩望着男人的背影，心里竟想着，如果自己老公也可以如此贴心就好了。这天，知恩在超市的停车场里撞见一男一女正在激烈拥吻，这可把知恩吓坏了，因为这个女人可是新搬来的女邻居，他们是幸福的一家4口，帅气的老公，2个可爱的孩子，但怎么也没想到，这个女人居然会出轨，知恩简直不敢相信。回到家后，知恩依旧独守空房，老公说去和同事开会，实际上却是在单独和女同事吃饭。此时的知恩吃着婆婆给的药，一直在沙发上睡到了第2天。醒来后浑身难受，这时老公居然就递来了一瓶药，知恩非常感动，还以为是给自己的，可事实上却是给那2只鸟的。虽然身体不舒服，知恩还是坚持来上班。超市里，知恩再次看到了那个女邻居，只见她鬼鬼祟祟地逛着超市，接着快速从知恩面前走过，好像有什么急事一样。看到女邻居，知恩忍不住想起昨天停车场的那一幕，一个过着优越生活的贤妻良母，居然搞着婚外情，这究竟是为什么？这个女人看上去是个忠于家庭的主妇，可谁能想到，平日里在送走孩子后的下午3点，是她和不同男人约会的时间，这是她独特的放松方式。回到家后，知恩拖着疲惫的身躯，老公依旧不闻不问，这让知恩回想起了男老师对自己的贴心照顾，于是实在忍不住开始痛哭流涕。最近的她，无论是在工作还是休息，总是觉得自己可以看见男老师的脸，就连女邻居都看出了她的小心思，但知恩并不想承认，她不想做婚内出轨的女人。可女邻居却好心的提醒她，你的脸因为得不到爱，已经像枯萎的黄花一样，现在的幸福都是需要自己用力争取的。知恩刚想离开，没想到女邻居竟把男老师找过来，知恩只好乖乖的坐下一起谈判。可没想到，当着知恩的面，女邻居居然开始对男老师搭讪，这一切都是她的计谋。离开后不久，知恩再次碰见了男老师，纠结了许久，他还是将自己撒谎的事情告诉了他。但男老师并没有生气，只是微微一笑。事实上，他早就知道了真相。此时的2人一起在草地里研究着花草，互相聊着彼此的心事。在交谈过程中，2人都得知对方结婚了，这让彼此更加有了距离感，甚至没说几句话就掉头离开。可回到家后，知恩始终无法忘怀那个人的脸和那个人的声音，始终缠绕着他。知恩也不知道自己到底是怎么了。第2天一早，知恩再一次收到了隔壁女邻居的电话，原来是她遇上了麻烦。知恩为了帮助她，将找上门的情夫带走，并劝告这个疯狂的男人别再和有夫之妇纠缠不清了。就这样，2个毫不相干的人在女邻居家门前大吵了一架。但你怎么也不会想到，这一幕却刚好被知恩的婆婆看在眼里。这下糟糕了，如果你在婚后遇到一个让你心动的男人，你会选择维持原来寂静如水的婚姻，还是勇敢追爱？知恩在遇到男老师后，整个人都变了，每天魂不守舍地想他，而男老师又何尝不是？虽然他也有了爱人，但2人分居多年，似乎已经没有多少感情。况且对方家庭出身还比自己好，在这样强势的爱情里，男老师似乎总没有存在感。为了防止自己多想，男老师在吃饭的时候提出赶紧去领证，可还是被爱人拒绝。最巧合的是，第2天知恩在工作的时候，突然碰到自己以前的老同学，而他正是老师的爱人。2人此时嘘寒问暖，殊不知他们已是彼此的情敌。回到家后，累了一天的知恩刚打算休息，可却被老公指责没有照顾好那2只鹦鹉。于是知恩忍了多年的怒火终于在这一瞬间爆发出来。她自己也是个女人，也渴望有自己的孩子，凭什么现在的生活要每天围着这2个鹦鹉转？说完后，便把自己关进洗手间里痛哭起来。第2天，好脾气的知恩还是听了老公的话来给鹦鹉喂食。就在这时，男老师突然给他发了一条语音：“你还好吗？”收到短信的知恩非常开心，忍不住听了一遍又一遍。他已经许久没有得到过这样的关心了，脸上也终于露出了久违的笑容。可没想到，
就是一个不小心，知恩才发现刚刚打开的笼子忘记关上，而且不听话的鹦鹉就这样跑了出去。知恩吓坏了，那可是丈夫的宝贝。于是她着急忙慌地跑下楼去寻找鹦鹉，就连拖鞋是什么时候跑丢的都不知道。但即便如此，无奈之下，她还是将这个消息告诉了丈夫。刚刚下班的丈夫提着给鹦鹉们买的新家，痛哭着奔跑在大街上。想起昨晚知恩的那些话，他坚定地认为鹦鹉是妻子为了报复自己故意放走的。于是对着内疚的知恩一遍又一遍的怒斥，甚至还骂她是个可恶的女人。知恩看着丈夫的这副嘴脸，实在是忍不下去了。一气之下，知恩离开了家，但她还是决定先帮丈夫找到鹦鹉。就在她绝望透顶的时候，突然遇到了那个让她心动的老师，两人四目相对，暗生情愫。从白天找到晚上，男人始终陪在身边。慌乱中，知恩摔倒在地，男人贴心地将她扶起，并且为她清理好了伤口。两人的感情瞬间升温。累了一天的知恩回到家，丈夫依旧不依不饶，两人为此再次大吵起来。为了找到飞丢的鹦鹉，丈夫还费尽心思印了许多传单让知恩发，完全不顾知恩的感受。而这边，邻居秀雅虽然是一个放荡不羁的女人，但最近的她可是遇到了真爱，那就是丈夫的同事都画家。虽然画家不善言辞，但还是通过他独特的画风俘获了秀雅的心。再看看自己的丈夫，他认为秀雅是个家庭主妇，对她各种鄙视，甚至还在公司员工面前让她难堪。不过秀雅此时对丈夫已经毫无感情，留在这里不过是为了2个孩子罢了。自从知恩出现，老师也整天变得魂不守舍，他也终于忍不住自己的内心，主动给知恩发去信息，想约她见面。知恩精心打扮后赶来赴约，就这样两人一起在美丽的大森林里拍照散步。可不久后，外面下起了小雨，两人还牵了手一起躲雨。隔在两人之间的那堵墙，此时终于被打破。情到深处，知恩鼓起勇气准备亲吻男人，可没想到最后一刻，男人居然一把将她推开。虽然男人已经极力地向知恩道歉，但知恩还是非常难过地逃走了，露出了本该隐藏的情感。知恩似乎以后都没脸再面对这个男人了，两人的关系究竟会何去何从？第二天，知恩将昨天被男老师郑宇推开的事情告诉了邻居秀雅。秀雅并不认为两人会就此结束，反而羡慕着他们单纯青涩的爱情观。可没想到，秀雅的感情也遇到了问题。画家认为她是合作伙伴的妻子，所以下定决心不再见面。2个失恋的女人就这样一起聊着天，诉说着烦恼。这天，知恩在超市工作，突然高中同学小美和邻居秀雅一起来找她，3人愉快地闲聊起来，还成为了好朋友。在一起喝下午茶的时候，小美给大家讲着自己的爱情故事。可此时的知恩还不知道，小美口中的爱人竟是自己心心念念的郑宇。回到家的小美发现丈夫没有等自己就已经先吃完了饭，她非常失望。也正是这时，她终于问出了心中一直疑惑的问题。可郑宇此时也无法解释自己到底是否还爱她。面对小美主动的投怀送抱，郑宇还是拽开了她的手后选择离开，只剩下小美呆呆地站在原地。第二天，郑宇鼓起勇气来找知恩道歉，可没想到却看到了知恩在和别的男人一起打着一把伞。他瞬间不开心了，留下伞后掉头离去。知恩本想解释，可又觉得没有立场，只能一个人回到家发呆。郑宇为了可以再见到知恩，此时来到了他工作的超市。表面上他推着购物车在闲逛，实际却是在寻找知恩的身影。而在这里，他又再次看到了那天和知恩一起打伞的男人。郑宇这才知道，原来他们只是简单的前后辈而已。他本想再次给知恩打去电话，但最后还是忍住了。转眼3天过去了，知恩始终郁郁寡欢。然而直到最后，他终于还是鼓起勇气，决定去寻找自己心里真正爱的那个人。而邻居秀雅也一样，虽然知道这么做不对，甚至会遭人唾弃，但还是迈出了那一步。他们紧紧地抱在一起，激烈拥吻。而这边，知恩来到学校，为了引起郑宇的注意，他拿起石头砸过去，可没想到却被栏杆挡住。两人终于解开了对彼此的误会，即使隔着栏杆，但哪怕就是这样一起散着步，彼此的脸上也都露出了灿烂的笑容，仿佛是一对情窦初开的少男少女。可此时的小美还渴望着要努力做一个更体贴的老婆，3人凌乱的三角关系就此展开。这是2段失败的感情，一个强势回归的未婚妻，一个是不被老公重视的透明人。这2个人终于鼓起勇气去寻找自己的真爱。或许这是一条不归路，但知恩还是选择握住郑宇的手。刚离开画家家里的秀雅，此时静坐在车里痛哭流涕。虽然2人发生了激烈的一夜，但面对秀雅准备给画家报仇的举动，画家还是一语击中了秀雅的心，以至于她整夜都夜不能寐。即使第2天生病了，
还是要焦急地准备家里的繁忙琐事，就连2个孩子都非常心疼。可丈夫却还像没事人一样，一直在指使着妻子。大女儿都看不下去了。 아빠는 손이 없어? 커피 정도는 직접 따라 마셔도 되잖아. 뭐? 맞아. 아빠 나빠. 엄마 아픈데. 丈夫得知后赶紧询问秀雅的病情，可这一切都只不过是怕她得了流感传染给自己罢了。不过常在河边走哪能不湿鞋？很快秀雅的丈夫就发现了她的异常。宴会上，秀雅总会有意无意的多看画家一眼，而画家也是一样。在回家的路上，秀雅突然收到了一封匿名信，提出要去酒店。秀雅愣住了，难道是画家吗？因为正宇约知恩每周四一起约会，知恩便开始爱上了周四这个词。他多希望每天都可以是周四，本想开开心心的去赴约，可这边正宇却遇到了麻烦。昨天和知恩约会的场景被一个熊孩子拍到，还上传给了校长。校长勃然大怒，为了避免撞上枪口，知恩收到了正宇取消约会的短信。他非常失望，因为他没想到会被随便毁约，从而联想到在正宇心里自己可能无足轻重。这一刻，他的世界仿佛停止了运转。此时伤心绝望的知恩正要下班，却看到婆婆迎面跑来，情绪激动的逼她赶紧生孩子。知恩忍无可忍，内心的愤怒瞬间爆发。这个已婚的妇女来到酒店处理工作，可没想到却被一个陌生男人带到房间里暴打。通过这段时间的相处，正宇和知恩终于敞开心扉，确定了彼此的心意，尽情地宣泄着2人的爱。而这边的秀雅可就没那么幸运了，她因为之前欠的风流债，此时竟被一个恐怖的变态男带到了酒店。男人不仅想侵犯秀雅，甚至还对她大打出手。好在知恩发现了秀雅的不对劲，急忙赶来酒店。不仅如此，画家也在这时赶到，他勃然大怒，对变态男大打出手。此时看到躲在卫生间里的秀雅被折磨成这个样子，画家心疼地将她搂在怀里安慰。为了蒙骗过关，秀雅装作没事的样子搂着知恩的胳膊，大大方方地离开，因为她隐约知道自己的丈夫就在楼下等着她。可丈夫也不是傻子，他总觉得这其中有什么端倪。回到家后，他假装什么都不知道，故意询问秀雅今天白天到底去了哪儿，但秀雅根本不想搭理，只是随便找个借口搪塞了过去。因为担心知恩的安全，正宇晚上偷偷给他打了一个电话，可没想到却还是被小美听见，这可把知恩吓坏了，手里的电话都摔在地上。虽然知道自己做的并不对，但他却还是控制不住自己的内心，想联系正宇。为了远远的见正宇一面，他还偷偷跑到他所在的学校附近，虽然隔得很近，但2人却只能发信息。这就是传说中的近在眼前却又相隔千里吧。为了不给彼此带来麻烦，知恩决定制定一个规则，不互相打电话，信息要立刻删掉，如果没有回信，那就不要再发，因为他们已经知道不伦的代价会带来更残酷的后果。自从有了正宇的存在后，知恩不再抱怨丈夫对自己的漠视，她似乎已经不在意丈夫怎么看自己了。但出于妻子的责任，她还是会在一大早给丈夫准备好早餐。丈夫似乎意识到了妻子的变化，开始若有若无地对知恩关心起来。可迟到的深情比草贱，知恩已经不再奢求了。这对情窦初开的情侣终于捅破窗户纸，在一起去旅游的时候发生了关系。可没想到不久后，知恩的丈夫就给她打来了电话。这场电话像一盆冷水一样浇灭了2人的热情，尴尬的2人最后都各自回了家。本以为丈夫已经睡了，可没想到刚打开家门，知恩竟然看见丈夫在等着自己，并且丈夫二话不说就给了她一个大大的拥抱。面对丈夫的突然转性，知恩再次陷入了内疚中。第二天在超市里上班的时候，突然2个顾客大打出手，而打架的2人正是原配和小三儿。知恩被这惊心动魄的场面吓坏了，在她的幻想中，被打的那个女人好像是自己一样。而面对大家的出言讽刺，知恩恨不得找个地缝钻进去。她开始怀疑自己的选择到底是对还是错。下班后，高中同学小美来找她谈心，竟也抱怨自己的丈夫似乎出轨了。虽然没有确凿的证据，但女人的直觉告诉她，丈夫一定有问题。可2人怎么都不会想到，知恩就是小美猜测的情敌。小美奉劝知恩，喜欢什么样的男人都可以，就是有妇之夫不行。2人都无法控制自己的情绪。在看电影的时候，知恩顺理成章地将头靠在正宇身上，多希望时间可以停止在这一刻。而这边，秀雅的丈夫也在画家的画中看出了妻子的身影，瞬间怀疑妻子和画家有染，怒火中烧。回到家，便第一时间来到妻子的房间一通乱翻，就连妻子开的车他也不放过。然而最后也并没有找到任何证据。这天，小美来接正宇下班，而在面对正宇领导的时候，因为原本对丈夫工作就不满的小美，此时突然故意提出让校长炒了她。于是回到家后，2人为此大吵一架。小美终于忍无可忍，质问他为什么最近像变了个人一样。
面对小美的破门而出，郑宇不但没有追出去，反而就一直站在原地。他根本不知道该如何面对这段已经走不下去的关系。只有在收到知恩的消息时，他才会露出发自内心的笑容。为了缓解最近的压力，两人约好一起来了游乐场。贴心的郑宇还送给知恩一个礼物，居然是和走丢的鹦鹉小爱一模一样的玩偶。看着眼前喜欢的男人，知恩知道自己是真的陷进去了。快看，这个男人始终锲而不舍的跟在一对恩爱的情侣背后不断的拍照。可谁能想到，躺在别人怀里恩爱的女人，正是他明媒正娶的妻子。虽然秀雅和画家享受了快乐的一天，但到了晚上，画家还是从现实中清醒了过来。他知道秀雅拥有的太多，所以需要守护的更多。虽然心中万般不舍，但画家还是提出以后不要再见面了。他不想做别人的情妇，就当这段时间的相处是一场梦吧。而这个结局，秀雅似乎早已料到，但她还是忍不住流下眼泪，因为这意味着她又要重新回到过去的生活中，那些一刻都不曾幸福的日子。回到家后，丈夫本打算大发雷霆，可当看到秀雅和孩子们玩耍的场景后，她还是忍住了。秀雅在打扫餐具时不小心摔碎了碗，丈夫依旧对她不闻不问，甚至还发信息命令秀雅立刻给自己做一杯咖啡。秀雅一时控制不住情绪，崩溃大哭。这边郑宇刚回到家就被小美一顿灵魂拷问，因为小美绑定了他的手机，所以一直在询问他花钱买了什么。郑宇再也受不了这种压抑的情绪，他决定和小美谈一谈，话还没说完就被小美打断。小美是太怕郑宇会离开自己了，可两人关系已经这样了，到底该如何继续？这边秀雅整理好情绪，给丈夫端来咖啡，而丈夫正在翻看着今天拍的秀雅和画家的照片。虽然很生气，但他并没有挑明，而是有意无意试探起秀雅。秀雅愣住了，难道露馅了吗？第二天，秀雅从小女儿口中得知，原来昨天丈夫真的没有陪孩子，而是去了别的地方。就在她寻找手机的时候，秀雅发现车里被安装了 GPS 追踪器。女人的直觉告诉她，丈夫一定发现了什么。秀雅被吓坏了，她着急忙慌地来到超市向知恩求助。于是她用知恩的手机打去电话，结果发现手机果然是被丈夫拿走的。丈夫虽然得知了一切，但他却并没有拆穿。他到底想干什么？这简直是史上最尴尬的姐妹局。她们整天聚在一起聊彼此的心事，可姐妹俩绝对想不到的是，她们的心上人居然是同一个男人。听着小美在吐槽自己的丈夫，知恩也是听得云里雾里。就在小美去卫生间的时候，知恩突然看到了她的手机。此时的知恩才意识到，原来小美的丈夫就是自己心心念念的郑宇，而自己就是插入他们两人的第三者。知恩愣在原地，还没等小美回来就仓皇的离开。跑出去的知恩不断的回想起小美最近和自己说过的话，知恩实在无法接受，她崩溃的站在原地痛哭流涕，最后自行车都骑不稳就摔倒在地。好在这个时候，大姐姐秀雅给了她一个温暖的怀抱，但秀雅此时也是自身难保。她的丈夫抢走了她的手机，还联系了其中一个之前和秀雅有往来的男人。随即她也得知了自己的妻子不只有一个情人的事，而最近的情人居然是自己的合作伙伴画家。男人勃然大怒，狠狠地踩碎了秀雅的手机。就在这时，他最痛恨的那个男人居然主动找上了门，是画家。男人把画家带回自己家里，并叫来了秀雅，还当着画家的面对秀雅动手动脚。他还将两人偷情的照片全部写出来。秀雅赶紧阻止了丈夫的行为，并解释道，两人已经断绝关系了，但男人依然不会放过他们。而就在这时，两个女儿放学回来了。小女儿非常喜欢画家叔叔，正准备冲过去给他一个大大的怀抱，可爸爸却像发疯一样呵斥住他。为了不让秀雅受到谴责，画家放下了自己的尊严给男人跪下，并谎称是自己勾引了秀雅，甘愿受惩罚，无论男人说什么他都愿意答应。秀雅没想到画家为了自己居然能够做到如此地步，跪在地上痛哭起来。好不容易解决掉这个问题，秀雅赶紧跑出来寻找自己的两个女儿，可没想到却碰到了那个目睹过自己出轨的高中生，而且这个高中生居然是大女儿的男朋友。秀雅简直无脸见人，她拼命的躲，可却躲不掉。这个女人真是可怜，先是失去了自己的真爱，又是被自己丈夫囚禁起来，现在连女儿都开始嫌弃她。当得知郑宇就是朋友小米的丈夫后，知恩最后还是选择放弃这段感情。无论郑宇给她打多少电话，发多少信息，知恩都没有回复。深思熟虑之下，知恩决定以后都不会再联系了。郑宇看到这条短信后，一时冲动丢下了要去结婚登记的小美狂奔，可最后还是没有挽留住。淋了一场大雨后，知恩和郑宇全部发烧了，看来他们是要经历一段痛苦难熬的时光了。可缘分让两人再次在医院相遇，只不过遇到的是郑宇的未婚妻小美。得知郑宇生病后，知恩非常心疼，可却只能偷偷地躲在门后看他一眼。
好不容易趁着郑宇睡着了，知恩鼓起勇气来到病房里。可就在这时，小美突然回来了。郑宇起身后看到了知恩的脚，为了不让知恩被发现，他只好提前和小美回家。这边的秀雅此时更不好过，自从丈夫发现她出轨后，就一直将她软禁在家里，每天都会和丈夫争吵，也让两个孩子开始越来越叛逆，甚至还摔起了东西。秀雅崩溃地站在原地，在丈夫的怒骂之下，秀雅缓慢地走出家门。她不仅失去了自己的家庭，还失去了自己的爱人，她无家可归，只能呆呆地站在原地。劳累了一天的知恩回到家，发现丈夫真的变得和以前不一样，开始主动关心起她，并且还去了泌尿科检查身体，确认那方面的确没有问题。两人也开始商量起要孩子的事情，可知恩却控制不住的流眼泪。她为自己出轨的事情感到自责，但她还是忘不了郑宇。她来到郑宇家楼下，远远的看一眼，却被小美认出。知恩仓皇而逃。她多希望现在郑宇身边的人可以是自己。与此同时，秀雅的大女儿正在和男友聊天。自从上次男友见到妈妈后，男友对自己的态度就360度大转变。男孩无法开口说出是因为自己撞到过秀雅出轨，大女儿也坦言，在自己心里，妈妈并不负责任。秀雅眼中充满泪水。她没想到女儿竟是这样看待自己的，谁能想到这个嚣张跋扈的女人，此时正在给一个小屁孩下跪认错，而这一切都是为了她自己的孩子。姐妹聚会上，小美询问着知恩最近和外遇是否还联系，知恩紧张的一直在发抖，只好解释道早就不来往了。而一提到小美的丈夫，知恩就默默的低下了头。她怎么敢告诉小美自己就是出轨她丈夫的女人？在女儿离开后，秀雅主动找那个男高中生谈话，见到对方并不想搭理自己，秀雅放下尊严，竟跪下给男生道歉。男孩并没有原谅秀雅，但也答应不会告诉他的女儿。第二天，秀雅重整旗鼓，不再颓废，她拿出一张离婚协议书，准备结束这段失败的婚姻。丈夫本以为没了钱，妻子就会乖乖的回来，可没想到秀雅只是回来收拾衣服的，这次她真的要离开了。离开了知恩的郑宇每天魂不守舍，虽然也陪在小美身边，但他知道自己爱的人并不是她，并且总是忍不住会想起和知恩经历的点点滴滴，他根本无法忘怀。就当郑宇准备离开的时候，突然小美喊出了知恩的名字。原来知恩和丈夫也在附近闲逛，两个人见面后全都目瞪口呆，场面一度非常尴尬。四个人坐在一起聊天，知恩和郑宇简直不敢抬头。更无语的是，咖啡店举行活动要给他们拍照，而当四个人站在一起的时候，郑宇忍不住自己的内心，从背后抓住了知恩的手。两人四目相对，心中有太多的无奈和不舍。知恩虽然在笑，但眼中却满含泪水，而小美和男人却还浑然不知，露出着灿烂的笑容。这场悲剧终究是发生了。这个男人大半夜给自己心爱的女人打电话，但他绝对想不到的是，自己的妻子正站在身后。这次偶遇过后，郑宇和知恩再也控制不住对彼此的爱，他们偷偷地来到拐角处，紧紧地相拥，互相诉说着对彼此的想念。回到房间后，郑宇本打算摊牌，但看到小美深情的眼神，他始终无法说出口，只能默默地离开。可到了晚上，他还是拨通了知恩的电话，坦言没有你自己根本活不下去。可他不知道的是，此时未婚妻小美正站在他的身后。离开了家的秀雅无家可归，她只能来投奔和自己陷入爱情的画家。画家虽然也知道这么做不对，但他还是没有拒绝秀雅，紧紧地将她抱在怀里。可第二天，画家的前妻就找上门来，情敌见面分外眼红，两人唇枪舌剑一番后，前妻提出让秀雅离开，不要阻挡画家未来的大好前程。但秀雅并没有退缩，只希望每天都可以看到自己深爱的人。可作为母亲的她，还是非常想念自己的两个孩子。于是她找到知恩询问两个孩子的现状，知恩也将自己和郑宇和好的消息告诉了她。就这样，两个女人都各自去寻找属于自己真正的幸福。第二天，知恩继续来超市工作，看到牵手逛街的情侣，知恩露出了笑容，甚至将那对情侣想成了自己和郑宇。回到家后，知恩发现家里的鹦鹉生病了，他着急地带着鹦鹉来了宠物医院。而就在这时，他突然收到了郑宇的短信，郑宇的一句想见你，他便不顾一切地冲了过去。两人来到定情的地点，再次紧紧地拥抱在一起，一直到晚上都舍不得离开。可直到知恩收到了丈夫的电话，两人才意识到这次约会不得不结束了。回到家后，知恩发现丈夫就坐在沙发上等着她，丈夫非常生气，质问她到底去了哪里，电话不接，短信也不回。知恩只好解释是手机没电了。不过丈夫并没有原谅她，甚至怒吼知恩是不是疯了。知恩看了下手表，这才发现居然已经这么晚了。这个女人真是可怜，冒着大雨来给自己的丈夫送伞，但却发现丈夫居然和自己的闺蜜在雨中散步暧昧。
知恩每天早出晚归，半夜起来打电话，现在煮汤又心不在焉。丈夫这时终于忍不住问出了心中的疑问，而这边小美也发现了郑宇的异常。为了尽快将生米煮成熟饭，小美直接复印了结婚登记书，只要郑宇在上面签字就好了。可郑宇看着这份资料却迟迟没有下手。第二天，外面下起了大雨，郑宇期待已久的生物实验课就这样泡汤了。等了很久，一个学生都没有出现，他非常失望。就当他准备放弃的时候，知恩及时出现，给了他极大的鼓励。两人手牵手一起上了车，但这一幕却恰好被小美看见。她冒着大雨来给郑宇送伞，可没想到丈夫却在和别人搞暧昧，而且这个女人居然还是自己的好闺蜜。雨散去后，知恩和郑宇一起欣赏着美丽的彩虹。看到知恩漂亮的面孔，郑宇忍不住笑了起来。你在看彩虹，而我在看你。看到知恩在许愿，郑宇问道是什么愿望？知恩说道，只是祈祷两人的关系能够不被发现，祈祷神会原谅自己。而郑宇的愿望却是希望神对知恩的惩罚全部落在自己身上。两人牵着手一起散步，殊不知小美却淋湿了全身。回到家，在看到那张合照后，小美瞬间明白了，她对着照片苦笑，一气之下撕碎了照片。这个女人难道是疯了吗？淋着雨回家，下一秒就要跳楼。回到家后，知恩的丈夫一直坐在沙发上等她，丈夫勃然大怒，指责她为何每天都心不在焉，难道是心里另有所属？知恩这时也终于鼓起勇气，承认了自己确实出轨的事。虽然很抱歉，但实在是忍不住。丈夫愣住了，他没想到平日里乖乖女般的妻子居然真的会出轨。他一时不明白，到底是因为自己拒绝同房，还是因为平日里对妻子的指手画脚。但知恩都否认了，他认为这一切都是自己的错，是自己身为有夫之妇还爱上了别的男人。两人此时都陷入了痛苦之中，丈夫无法接受，他选择忘记刚才的话，自己消化一下。与此同时，郑宇也回到了家，看到家里被砸得破烂不堪的他，被吓了一跳。小美不理解，为什么郑宇明明喜欢着知恩，却还要和自己不清不楚？难道是因为可怜自己吗？郑宇此时毫不隐瞒地说出了实情，自始至终，他唯一心动过的人就是知恩。虽然郑宇一直在道歉，但小美根本不听，她痛哭流涕地怒斥着郑宇，甚至连说谎骗一下自己都不愿意。小美无法接受这样的打击，她挣扎着说要跳楼自杀。虽然最终被郑宇拦了下来，但脚踩到碎片还是受了很重的伤。可小美依旧不会放过这两个人，她决定给郑宇1周的时间去处理这段见不得光的事。如果1周过后还没做好选择，她就会让知恩一辈子成为通奸女，被人痛骂。听到这里，郑宇陷入了犹豫。第二天，知恩和丈夫养的鹦鹉小幸突然离开了，丈夫痛苦不已，知恩也非常难过，她认为是自己亲手毁了这个家。鹦鹉小爱飞走了，现在小幸也死了，这就是蔑视天国的代价。此时，小美找到了知恩的丈夫，两人商量着要挽留他们各自濒临死亡的感情。小美还警告他，一定要管住自己的老婆，否则他能做出什么，他自己都不知道。这个男人到底怎么了？居然一进门就给另一个男人跪了下来。当得知妻子知恩的出轨对象就是眼前这个老师的时候，她的丈夫直接双膝跪地痛哭起来，祈求男人可以劝知恩回头，不要做一个出轨女。听到这里，男人郑宇居然也跪下并开始道歉，但这个忙他实在是没法帮，感情的事谁也无法控制。就这样，两个男人面对面哭到停不下来。知恩正在超市工作，小美发了疯似的冲上去，狠狠地抓住她的头发。邻居秀雅为了寻找自己的真爱被丈夫赶了出来，可她的小女儿还小，因为过度思念妈妈，竟在幼儿园比赛的时候走丢了。秀雅已经放弃了过富太太的生活来做服务员，可她却无法放弃母亲的身份。当得知女儿走丢后，秀雅发疯似的寻找，她声嘶力竭的喊叫，可还是没有找到女儿。这边为了帮秀雅找到女儿，画家也跑出来帮忙。好在功夫不负有心人，最后在公园的角落里找到了小女儿。单纯的孩子认为自己躲起来，妈妈就一定会来找自己，所以他在和妈妈玩躲猫猫。时隔许久，秀雅终于见到了自己心心念念的孩子，她再也忍受不住内心的思念，大哭起来。而这边的知恩和郑宇虽然不能近距离接触，但两人还是会在之前约会过的地点同时出现，只要能看着彼此，脸上就会情不自禁地露出发自内心的笑容。安静的图书馆里，郑宇还送给知恩一支钢笔和一封信，本以为是一场甜蜜的告白信，可当知恩打开却发现那是一封告别信。就像小美所说的那样，郑宇不舍得让知恩成为被人辱骂的出轨女，也不希望她再因为自己而感到痛苦。可通过这段时间的相处，知恩的生活里已经不能没有郑宇的存在了，她无法接受和郑宇分手的结果。而就当两人准备再次奋不顾身地奔向对方的时候，小美突然出现，她看着知恩，
勃然大怒，直接给了他一巴掌。此刻如此安静的图书馆里，小美的发疯引来了更多人的围观。在大家的注视下，知恩真的成为了人人耻笑的小三儿。她无助地坐在地上，不知道该怎么办。这本是一个安静的图书馆，可突然一声巴掌的响声引起了大家的注意。原来是小美刚刚打了知恩，她怒斥知恩明明是自己的朋友，为何会做出轨自己丈夫的事情？看着郑宇和小美离去的背影，知恩再次陷入了沉思。而为了让丈夫彻底留在自己身边，小美决定和郑宇一起去美国，离开这个苟且的地方。面对小美强烈的占有欲，郑宇简直要疯了，但却只能在晚上偷偷跑出来透气。而知恩也是如此，每天面对丈夫，她感到无比愧疚。在这样的氛围下，她简直无法生活。可没料到，知恩被打的视频很快就被传到了网上。就这样，她彻彻底底被盖上了不伦女的帽子，现在就连工作都无法正常进行，甚至连同事们都在工作群里辱骂她。而这边郑宇也一样不好过，因为流言传得沸沸扬扬，校长不得已也开除了他。此时看到网上对知恩铺天盖地的谩骂，郑宇也陷入了怀疑，一味追求真爱到底是对还是错？知恩的婆婆因为希望可以早点抱孙子，顶着老花眼也要给未来的宝宝做一双小鞋。知恩看到后非常愧疚，但不得已，她还是将自己出轨的事情说了出来。婆婆承受不住这样的打击，当场晕倒。知恩的丈夫得知后非常生气，他告诉知恩自己不会离婚，反而要调动工作，去另一个城市重新开始。他认为不是所有的婚姻都是靠爱走下去，可知恩并不想继续将就，两人再次发生了争吵。这时的郑宇本可以和小美风风光光的离开这里去美国深造多，可他还是放不下对知恩的惦记。虽然自己曾经受到过岳父岳母的诸多照顾，但最后还是下定决心对两位老人说出真相。他跪地祈求二老的原谅，并提出要和小美离婚。小美再次控制不住情绪，她发誓要毁掉知恩的生活。然而此时的郑宇不再退缩，他不顾一切地冲向知恩。看到超市里工作的知恩正被劈头盖脸的谩骂，郑宇再也忍不住，一把将他护在身后，霸气反驳后，直接将知恩带走。这对情投意合的情侣终于可以正大光明地牵起了手，一起离开。在确定自己的心意后，郑宇奋不顾身地带走了知恩，两人不再顾及世俗的眼光。这一刻，他们的笑容都是发自内心的。可因为心怀愧疚，知恩还是会在晚上做恐怖的梦。梦里，她的丈夫、婆婆和朋友小美全部都在质问她，怎么可以做出这样的事情？更可怕的是，小美还紧紧地掐住了她的脖子，眼看知恩就要被掐死，她突然猛地惊醒。还好郑宇给了他一个温暖的怀抱。郑宇知道知恩在怕什么，自己可是一个大男人。思考许久后，他决定保护知恩，随即独自留下知恩，剩下的问题就交给自己解决。看着郑宇离开的背影，知恩心里五味杂陈。自从知恩和郑宇两人离开后，留下来的人却不好过了。知恩的丈夫始终郁郁寡欢，颓废度日，就连班都不去上了。好在还有妈妈无微不至的关心和照顾着儿子。可当得知儿媳妇和别人跑了之后，妈妈也实在无法接受。此时小美主动找上门来，询问知恩丈夫的意见。两人商量许久，决定无论是死是活，都绝对不会离婚。而这边为了求得原谅，郑宇来了知恩曾经的家。知恩的婆婆看到他后，情绪激动，对他破口大骂，但郑宇没有还嘴，反而是真诚地跪在地上给两人道歉。他愿意承担所有的责任，可老人当然不愿意原谅他，对着他就是一顿暴打。知恩的丈夫每天郁郁寡欢，他的女同事因为担心，便偷偷来看他。虽然已经被男人的妈妈赶走了一次，但女人显然没有放弃。既然他的妻子已经去寻找属于自己的幸福了，这个时候过来，女人也是为了寻找属于自己的爱情。而知恩的丈夫并没有接受女同事的表白，他下定决心，一定要将知恩找回来。快看，这对浓情蜜意的情侣正抱在一起睡觉，可下一秒，男人的妻子竟破门而入。知恩还在惊讶的时候，她的丈夫也跟着闯了进来，拉上知恩的手，快步的离开。四个人如此突然的见面，最后都崩溃至极。郑宇本想上前阻拦，可却被妻子拦住。就这样，两人虽然依依不舍，但还是被迫分开。或许这就是他们爱情的尽头。郑宇不知道小美有孩子的事情到底是真还是假，但既然有了孩子，就有了束缚。而这边知恩的丈夫也发疯了，他无法接受妻子和别的男人出轨，还正大光明的睡在一起。既然妻子三番两次的不听劝导，那就一起去死吧。只见男人一边猛踩油门，一边痛苦。他不明白上天为什么要这样对待自己，而这一举动却把坐在副驾驶的知恩吓坏了，除了道歉什么都不敢说，因为他依旧不想再回到那个一望无际的婚姻里去。
她多希望丈夫可以就此放手。第二天，知恩和丈夫冷静下来后坐在一起谈心，她坚持自己的想法，一定要离婚，可丈夫依旧坚决反对。就在这时，知恩的婆婆突然回到家中，看到知恩回来，婆婆非常开心，并且还为以前的鲁莽向知恩道着歉，这让知恩的内心感到更加的愧疚和不安。如今郑宇有了自己的孩子，小美为了防止他和知恩再次接触，决定拟定一份合约，并让知恩发誓。虽然心中万般不情愿，但知恩不得不狠下心来。于是白纸黑字，知恩和郑宇最后都签下了这份合约。知恩伤心不已，躲在卫生间里摘掉了郑宇送给自己的项链。为什么会是这样的结局？这个女人虽然年仅30岁，但却每天生不如死，过着浑浑噩噩的生活，等待她的只有整日的抑郁。看着郑宇留给自己的东西，知恩发疯似的将它们烧掉，涂着口红又哭又笑。对于她来说，现在的生活比地狱还难熬，不如就这样死了。而关键时刻，她的丈夫及时赶了回来，抱着准备寻死的妻子痛哭流涕。看着妻子因为另一个男人而被折腾得死去活来，丈夫既痛苦又无奈，他只能选择放手。知恩终于可以离开了，她收拾好行李和丈夫告别。不仅如此，还带走了家里的那只鹦鹉。这边的知恩终于重获自由，可邻居秀雅却并非如此。虽然每天可以和自己心爱的画家在一起，但身为母亲，她非常思念2个女儿，经常会偷偷跑回来看看孩子。最近秀雅的丈夫生意濒临破产，在这最痛苦的时候，她这才想起妻子的好。趁着秀雅回家偷看孩子的时候，这个平时高高在上的男人终于认清了自己的错误，祈求秀雅可以回到自己身边。可秀雅已经不爱了，但为了自己的2个女儿，她还是选择了妥协。就这样，2个女人在平日3点的时候，一个选择离开，一个选择回归。离开家的知恩虽然不能去寻找自己心爱的郑宇，但她还是来到了2人曾经一起住过的秘密基地。看着笼子里的小鸟，知恩决定放她离开，让她回到更广阔的地方。而此时的郑宇正准备和小美离开这个充满是非的城市，但偏偏在临走的时候，小美来了医院检查，被告知她并没有怀孕，之前那个验孕棒也不过是出错了而已。得知这个结果，小美彻底崩溃，她好怕如果没有了这个孩子，丈夫就会抛弃自己去找知恩。但郑宇并没有，他紧紧地将小美搂在怀里。而为了弥补小美为自己所受的伤，他决定和小美一起去美国，为自己之前背叛的行为进行偿还。兜兜转转，有情人终成眷属。转眼时间过去了3年，知恩离开了没有爱的婚姻后，一直过着属于自己独处的生活。即便一个人很孤独，但他却过得很快乐，每天从事着自己喜欢的作家行业，生活过得非常充实。虽然经常投稿被拒，但他依旧没有放弃，一直坚信或许说不定什么时候就成功了。这天，他一如既往的来菜市场买菜，却突然看到了小美的身影。知恩下意识的逃跑，他根本不敢看到小美和郑宇幸福的模样。可下一秒，他突然愣住了，小美身边的男人根本不是郑宇，而是一个外国人。知恩猜测，看来小美和郑宇可能已经分开了。他陷入了沉思，心想着既然如此，为什么郑宇这么多年都没有来找自己？而这边的郑宇其实也早就从国外回来，如今的他已经是博士，还成为了生物研究所的所长。此时这边的秀雅虽然回归了家庭，但并没有像以前一样被关在家里，而是继续了自己热爱的芭蕾舞，并且单独搬出来住，离开了丈夫的管束。没想到的是，2个女儿也非常理解妈妈的选择，生活过得越来越有奔头。这天，知恩接到了前夫的电话，原来是婆婆得了老年痴呆，知恩前来看望，婆婆却拉着知恩的手不愿意放开。就在这时，前夫带着现任妻子来看妈妈，现场非常尴尬，但现任妻子却并没有介意。看到前夫现在还有了一个可爱的宝宝，并且还取名为小爱，知恩也是打心眼里为他高兴。离开后，知恩来到这个空荡的鸟笼前，思念起曾经被自己弄丢的鹦鹉小爱。而就是这时，身后突然传来一个熟悉的声音，是郑宇。知恩缓缓回过头，自己心心念念的男人此时真的就在自己面前。于是一时间，知恩多年来压抑着对郑宇的想念顷刻间爆发，